滑走吗？那已经过时了。美咖连线衣，不管你要怎么滑都好看，新手小白也超适合。你们看它的笔头超级细，细到我觉得无人能比耶，不管我画内眼线还是外眼线都超适合的。而且我原本是不画内眼线的人，因为觉得内眼线真的很难画，但是美咖这支眼线仪啊超级好画，很滑顺也不会卡卡，我真的很喜欢耶。我个人很喜欢棕色，它的棕色是很自然不会太死黑的，很好看耶。像是日常外出的时候啊，想简单画一下也很 OK。而且你没有发现画完整个眼睛看起来很长吗？有修饰的效果。我以前有用过那种笔头超粗啊，然后一打开就超多水的那种，才下第一笔就晕开，这样怎么画下去？有时候用久了毛还会闭塞，真的是会生气耶。我认真觉得这支眼线笔不管老手新手都行啦，反正就是超上手超好画，重点是不易晕染哦。你们看我现在喷水是不是都没有掉，超持色的耶。夏天就像这种眼线液啦，去完水也不会怕掉妆，姐妹们快点下单下单下单。